哈喽，Hello, 大家好，这里是阿伦城生活，我们又要开箱啦！看一下，这么大一包哦，啊、可是罗克一个一款最新的躺椅哦，Lazy Chair，好木望 T08 速开一体脚托休闲躺椅，CNK2450JJ016 啊，深咖色的这一款哦。 好，我们看一下哦。好、啊，首先看到的是这个椅子的袋子，长这个样子。好、嗯哦，这个袋子呢是有一定的厚度，而且附带了这样子的一个啊背带啊，所以是可以把这个躺椅哦，它是一个躺椅，嗯，比较方便携带的。然、哦、后我们打开来看一看吧。 这一类呢是罗克最近比较流行的这样子的一个深咖色系。好，一打开呢，看到的画面是这样子的，完全收纳的一个状态，我不知道怎么打开。好。 基本上是完全不需要安装的就已经弄好了。首先我们来看一看吧。好，其实一撑开呢，就是已经组装好的一个状态哦。来看一下这个椅子也蛮特别的，上面这里呢有一个这样子的包边的处理，有一个挪克的这个标志。好，整个深咖色的椅子，嗯，是这样的哦。 这是原木的这个手柄，两边都是实木的这样子的一个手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看旁边呢的结构呢是这样的哦，看到吗？后面呢是这样子的一个结构，这里一按呢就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个收纳。看到吗？这里有一个像是那种啊天幕杆的那种弹簧钮。好。 背后呢就是这样子非常简洁的，再看一下这里。好，其实可以看得出呢，你看像平时家里的这个饭桌的椅子，其实它的高度是蛮高的。好，让我们才坐上去感受一下吧。好，其实一坐上去呢，它这个靠背呢真的是很高哦，整个头就在这个靠背。 上面，好，整、这个坐姿呢就是这样哦，其实是比较属于啊高的这样子的一个椅子，并不是像录音那种比较矮的，所以可以看得到吗？膝盖这里呢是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哦，对，所以是很高的，对。好，接下来就让我试一试，总共有三个档位。好，这是第二档的情况。 这是就跟一般的躺椅的斜度就差不多了，而且它还有第三档看、哦、吧。嗯，哦，其实第三档的情况，其实就几乎可以躺在上面睡觉这样子的一个情况。 所以呢，它下面就有这个啊脚托的这个部分所以整个是蛮舒服的，而且就是它会随着你的这个坐起来的情况，用脚把这个脚托的部分拉下去，它就会跟着一起上来啊，所以是一个很方便的一个模式了。好，再做给大家看一下。 提起来，直接放到水洗。大家看一下这个脚的部分，然后大家看吗这个就是脚托的这一个部分。哎，我们来看一看，那下面就有一个铁条，我可以将它弄平。且这里呢是有加了一些棉。 海绵在里面的，所以呃，就是在膝盖后面的部分会比较舒服。好、哦，整张躺椅躺下来的一个情况，那就是这样子的哦，蛮斜的一个模式，嗯，而且感觉呢，啊，是包覆性是非常不错的。对，而且它看起来并不是那种比较宽的椅面哦。 嗯，所以个子比较大的人可能会有一点点的窄吧。对，这个就是挪客叫做木望 T 零八这样子的一个躺椅。对，如果喜欢在营地啊躺着看星星的话，就非常的适合了。嗯，但是要把它当做一张军床来使用的话，嗯，大家就要看一看了，因为这个并不是完全平躺的一个。 姿势，嗯，所以用来睡觉的话就看个人喜好咯，对，但是它的一个卖点呢，就是起来的时候用脚把这个脚托压上去，整个椅子就会啊比较方便的啊直立起来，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哦。好，我们再仔细看一下，其实它的啊这些用料呢啊其实是蛮结实的。对，衔接的部分呢、啊。 这一个脚底啊，都是蛮做的蛮好的，嗯，而且坐上去呢，并不会有那种磕磕碰碰的地方，其实整个结构呢还是蛮顺滑的。好，这一个呢就是挪克的这个 TC 啊 TC 零八的这个木望的这一款唐尼啦。好，今天的介绍就做到这里哦。喜欢阿伦仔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拜拜。 哦、看一下怎么收纳吧，这里有一个按钮，按下去就可以这样。哦、收纳其实非常快哦。 直接提起,起来、这个、就已经松了。嗯嗯